来吧，胖子。新的一天从早餐开始。哎呀，不是，我的朋友要记得。我看看里边，给大家伙看看。哇，鲜嫩多汁，吃吧，老张，继续吃，胖子。哎，太胖了。老印象，新味道，小笼包。再来一次。还有一屉呢，下回还有一屉。好，你尝尝那包子给大家。快点，今日早饭。老张，给我看一下。黑猪肉。行了，就这样吧。好，我放在小黄车和橱窗里了啊。特别好吃啊，这个散养的黑猪肉的包子。